想起你我的离别。下雨打湿孤单的屋檐，秋叶飘落思念的红叶，冬雪转眼又是一年。在想你的365天，拼命我最爱的那首歌，泪总是一不小心翻涌微笑的脸，突然我感觉你没走远。刚才和大家唱的就是 Coco 李玟的《想你的365天》啊，电影《宝莲灯》动画电影的插曲。这首歌我是比较喜欢的。那听到李玟去世啊，我首先就找到了这首歌啊，又哼了一遍，这种感觉还在啊。这是我比较喜欢他的一首歌。实际上 Coco 李玟的整体来说呢，偏向于那种热辣的劲舞的歌曲呢，不在我的歌单里边。当然他唱的也非常好。那李玟的二姐叫李斯林 Nancy 呢，发了社交媒体上的消息，她说呢，就在今天晚上8点不到9点啊，她说致所有爱护 Coco 李玟的歌迷和朋友们，我们怀着极度悲哀的心情告诉大家一个悲痛的消息。Coco 于数年前不幸患上了抑郁症，经过长时间与病魔斗争，可惜近日病情急转直下，于7月2日在家中轻生。送院后呢，一直昏迷，经医院团队努力抢救及治疗，最终在7月5号返魂乏术，与世长辞。2023年，北京市 Coco 出道30周年，29年来，他除了用劲歌热舞带给我们无尽快乐和惊喜外，更努力地为华人歌手在国际歌坛上开拓一片新天地，一直全力以赴为华人发光发亮。我们为他感到自豪。作为 Coco 的家人，我们非常感恩和荣幸有这么一位优秀杰出的妹妹，感恩上天赐给我们这么善良的天使。希望现在她去了更快乐的地方，不再受抑郁症的煎熬，相信上天一定会给她一个最好的安排。现在我们最大的责任就是照顾好年迈的母亲，希望大家为这位老人家祈福，也同给我们疗伤治痛的空间和时间啊。那后边呢，要感谢医务人员等等。那这篇这个公告啊，就是文字并不多啊，还是比较沉痛的。李玟啊，确实是我比较喜欢那位歌手。当然，虽然说我比较喜欢，但是他的歌呢，几首慢歌我还是比较喜欢。他的劲歌啊，就是快歌呢，并不在我的歌单里边，但是不妨碍我喜欢他啊，他这个性格啊，这种快人快语的性格，因为他从小在美国长大，他看起来呢。刚来大陆的时候呢，不那么世故啊，总体来说呢，给人感觉的这个很直爽、很火辣的这种辣妹的形象。那李玟呢，原名叫李美琳啊，她的父亲是印尼华侨，母亲祖籍呢是湖北武汉。她9岁的时候移民到美国的加州旧金山，在加州大学尔湾分校生物系学习，后来呢直接参加了演艺生涯。她在94年这个在台湾发行首张个人专辑，正式出道走红。那李玟啊，给大家最深的印象就是这种国际化的标签。实际上，李玟确实是首位在美国歌坛在全球发行这个英文专辑的这个歌手，也是首位登上奥斯卡金像奖颁奖典礼献唱的歌手。更是在 NBA 篮球赛中演唱美国国歌，首位获邀在美国洛杉矶的华特迪士尼音乐厅举办个人演唱会的歌手。他的代表作滴答滴荣获了 Billboard 这个最佳华语录影带另外呢，他所唱的 Love Before Time 曾入围73届奥斯卡最佳原创歌曲奖。并且这个歌曲的中文版《月光爱人》呢，荣获了20届香港电影金像奖的最佳原创电影歌曲。当然，这些呢只是他成就的极小部分他也参加了很多内地综艺的演出。那大家想不到的是呢，在他的这种光鲜亮丽、热辣的背后呢，是一个抑郁症患者的极度挣扎
这个我看到这个消息后确实比较震惊。本来今天有很多话题要说，比如说我们可以聊聊陕西师范大学那个党委书记，我们可以聊聊马来西亚的海关这个向中国的女游客索贿我们可以聊聊其他的话题，比如说全球在7月3号达到了温度最高，但是这条消息很快在晚上8点多接近9点李玟的二姐发了微博之后呢，就登上了热搜头条。那么抑郁症我个人呢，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认识并不太足我周边的人有得的，但是呢，我觉得它可能跟所有的这种精神类疾病一样，它实际上应该是一种大脑中的一种实际的病变了，已经发生。一旦发生之后扭转确实很难。那现在的医学技术呢，还没有太好的根治办法，只有呢通过药物治疗和这种心理的辅导、家人的关怀。现在看起来在这种极大的压力下，李玟呢最后还是没有抗住这个病魔的折磨。那么李玟呢是48岁去世她活了48岁，她是75年出生吧。75年出生，今年23年，对，活了48岁。那实际上这些知名大歌星大部分就是中途离世的都是在40多岁。邓丽君是多少邓丽君好像是40岁吧。邓丽君我印象中是40岁去世的，活了应该是邓丽君是53年出生，95年去世，活了42岁那梅艳芳呢是63年出生，03年去世，活了40岁。这些呢就是说比较知名的耀眼的这个女歌手、女影星在她们这个可以说成就的背后是有无尽的辛酸和压力这就是我们普通人可能没法体会的。我们能做的是就是关心我们周边的、我们身边的这个有抑郁症的患者，有这个精神各方面有一定问题的、有困难的人。如果你没想起来，关心的晚了，等你想起来的时候，可能就真的晚了就像 Coco 李玟这样的条件，这样的这个可以说这个名气和地位都都只能是无奈的撒手人间。所以我觉得呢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过好眼前的每一天，珍惜当前的每一时刻才是最重要的。那好的，关于 Coco 李玟的这个去世的消息呢，和大家聊到这儿，谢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次再见，拜拜。